在10月7日，李湘在个人社交账号上晒出了照片，并配文表示中秋快乐，看 IP 这次在英国过节啊。画面中，王诗龄穿着粉色上衣，戴着帽子，长卷发披肩，越来越漂亮了，亭亭玉立，超美的。李湘也露面了，穿着粉色上衣，配上精致的妆容，整个人都容光焕发一般。母女俩粉色系穿搭，笑容灿烂，心情都很不错啊，没有受到一点风波的影响啊。看画面，两人是一起外出享受了美食，王岳伦应该也在，之前还一起参加了活动，而且还是中秋佳节，一家3口会一起过。李湘也谨慎了很多，没有再用 live 图，很多地方还打码了。据悉，之前李湘晒的 live 图中，疑似出现了王诗龄的声音，说不喜欢周也，引发了不少的争议。不过之后，李湘也将 live 图编辑掉了，还关闭了评论区。 지금보다 조금 더 아파했으면 해 미안해 미워해 아직 널 좋아해 내 지친 모습이 안쓰럽긴 해도